are listening to DJ Elon Matana。Hello， 大家好，我是爱玩风的琪琪。猜看今天要带你去哪里玩呢？猜到吗？有猜到吗？有没有？给你点提示哦。全台湾人上济物件上好食的夜市啊！猜到位吧？噔噔，逢甲大学夜市，逢甲商圈。现在跟琪琪一起来吃美食吧，走。都是还没有曝光过的哦，到底在哪里呢？我好像看到了哦。老板这边好香哦。这里是卖松饼的。松饼，那有没有什么推荐的呢？你可以买一个三角裤。哈？三角裤太害羞了吧？三角裤是那个是松饼。哦，那我要一份试看看。好。你今天点什么口味的？焦糖口味。焦糖，那你有听过三角裤吗？有。我今天改吃另一种口味。也很好吃就对了。对。那另外也是吗？巧克力鲜奶。好吃吗？有吃过吗？不好吃。66号。那焦糖吃起来口感是怎样呢？就它因为它会提了，对，然后就这样焦糖，然后不会很甜。那鲜奶油巧克力好吃吗？鲜奶油很香，然后主要就是它面包吃的起司，所以说太好吃了。老板，最近好辛苦哦，好瘦哦，老板。我刚刚教你做很多口，因为我想吃你们家松饼哎，有没有给我们那个一下，那个优惠一下？优惠哦。95折，不要9折啊，老板！这很便宜了耶，拜托啦！那我点这边选择。那我们的那个朋友呢？拜托嘛，老板，帮你马上好啦，9折。哦，好，谢谢老板，谢谢。各位爱玩放朋友听到了吗？只要是我们爱玩梦朋友来本店消费，就是要9折的优惠哦。DJ Elon Matana. Spread it across the country. Here we go back. This is the moment. Tonight is the night. We'll fight till it's over. So we put our hands up like this.